你所有东西他都帮你备份了，然后你的简讯、你的什么什么东西哈、哦、什么什么鬼的，全部都帮你备份哦，哦，所以太恐怖了，你的所有的隐私通通一览无遗，哦，那这个软体你搜寻一个关键字就是叫豌豆荚，啊、哦，豌豆荚 就是这个了，哎，豌豆荚，它有没有一个名称？哦，下面这边有哦，豌豆荚这个哦，就是一个豌豆荚，你关键字是豌豆荚，搜寻一下。那、啊、目前好像是简体版的，我没差了哈、哦，反正在画面上应该都看得懂。哦，它的好处就是说哈、哦，它全系列通通会帮你去做，甚至它可以全屏啊，你也可以直接在这边秀。如果你们要 demo 的话，但是它的缺点就是会 delay 啊，它会 delay 啊、哦。然后另外，所以我有另外买一个装置是可以直接截图的，但是。这个直接硬体的，但是在 XP 上好像不 work，没办法，在 Win 7是没有问题的。好、哦，啊，另外这一个豌豆荚有个好处，就是它会自己帮你去抓驱动，你的手机驱动，这一点其实还蛮棒的，因为你如果手机太新的话，你插上去会抓不到，那有时候你要去找驱动也很麻烦，你就插装的装了这 豌豆荚之后，它会自己去帮你，我不知道它怎么抓哎。我插任何一只手机插上去，哎，很神奇的，它就全部帮你灌好了，无论新或无论是旧的哦，它都全部帮你抓到，而且甚至连模拟器里面的它都帮你抓到。所以如果说你们要装一些 App 到模拟器里面去，对不对？你可以透过它，它也可以帮你们装过去。而且它其实我觉得它最厉害是说，它等于是另外的那个，它是另外一个系统的 Google Play 啦，因为 Google Play 是官方的嘛。那可是官方的东西，各位知道啊，有些东西不能放在上面的，不宜的哈。那在这个上面都有一些，除了官方以外的东西，地下的都会在这事上面出现啊。但是你要花一点时间，太多东西了。其实为什么 Google Play 哈，Google 它会把 Google Service 一定要你挂上去，就是因为可能要跟那个大陆的山寨系统宣战，因为他觉得说好。你不装我的东西，那以后你的我的东西你就不能用了哦。OK，不过好像现在那个什么阿里巴巴，什么阿里巴巴也出了自己的一套 OS，因为 Android 是 Open Source，所以他就自己弄了一套，而且也有出手机。那 Acer 好像有帮他出，后来 Google 就对这样子，因为这样子对 Acer 有点不爽。好、哦，这个也是新闻，如果各位有关心的话，OK，那这个地方哈、哦，我把它刷一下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基本上哈、哦，我把它全屏一下。那这个地方如果按下什么手机定位，你会发现呢，这个时候呢，它会自己去抓我现在的经纬度出现，哦，就会抓出我的经纬度。不过这个地方它会 refresh 一下啦，就是说你必须要走出去，不然的话，现在因为我坐标没动，那各位可以看到有没有？定位提供者为什么？Network 为什么？因为我现在在。室内是抓不到 GPS，那因为我 new 一个 criteria，如果你那个地方直接指向 GPS 的话，它就会没有办法侦测到经纬度。那因为我用 network，就是网路的定位，所以这边会侦测到，那高度就没有，因为用网路定位没有高度讯息，所以经纬度就抓到了。OK，那当然如果说呢，你希望持续的再去抓的话，那你变成说你要去。写一个可能，你可以写一个什么？写一个 thread 哈，就是几秒钟去抓一次。这个 thread 就是一直反复的去抓，可能每隔5秒钟去抓一个讯息。那你可以每隔几秒钟之后的话，哈，就会你会发现有没有豌豆荚自动备份提醒，我都没有要不要，它连要不要都不行哦，都没有自动帮你备份哦。所以太恐怖了，我等一下可能要把它砍掉。好，它太恐怖了，对，所以这个当然慎用了哈啊，可是没办法，现在因为我为了要给各位看画面，牺牲一下哦，牺牲我的个资哦。OK，好，大概是这样，这个 sample 非常简单，就是取得 location，那只是说后面我们还有 sample 是要再挂在。那个 Google Map 上面，所以后面还有个阶段，就是说如何再取得 Google Map，然后呢，再把我们 location 放上去，这样的话，我就可以马上定位到 Google Map 的那个位置上面，在这个 Google Map 的中间的位置。
那就可以秀出来。旁边你应该会看到总统府，好，有相关讯息 ，OK 哈。那还有就是，等一下的话呢，哈，第二个范例就是叫做 GeoCoder， 也就是说你可以把一个经纬度变成一个地址 ，OK， 那怎么做？等一下再来看一下哈。那其他部分的话，我刚刚已经把图放上去了 ，OK， 好吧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，试试看哈，把它装在你的手机上面来乱好了，因为模拟器在这个章节里面哦不太适用，我觉得还是要用实际来乱哈。